姑娘，爸，咋的了？跳太猛了，想吐。爸，你说你个养猪的咋这么喜欢跳舞呢？什么话？那你妈都走20来年了，我一个人喂完猪我不跳舞我干啥呀？那你天天早上起来喂完猪先来段民族舞晨练，中午喂完猪来段现代舞舞练，晚上喂完猪又跳广场舞黄昏练。不是，就是黄昏的时候再练一段。你现在啥音乐你都能跳？那就前两天咱猪圈里那两头猪干仗，你愣是搁前面跳了段街舞。我说那能怪我吗？那他俩干仗那叫的也太有节奏了，跟电音似的。喂呜喂呜喂呜喂，那我能受得了吗？你再说了，你这跳舞多好啊，不但锻炼了身体还跳出了活力。你说我现在多年轻啊，我这一出门人都管我叫大哥。大爷什么时候点菜？你管谁叫大爷呢？哎，老妹儿，你爷咋了？说啥呢？看好了啊，这个是我女儿，小伙你好好想一想，你应该管我叫啥？老丈人。起来吧，那个人还没到呢啊，一会儿那个再点菜去吧。好的，岳父。姑娘，我好像把你嫁出去了。爸，你先别跟我闹了啊，我跟你说正事儿。一会儿来跟你相老伴的这个邹阿姨啊，人可好了，长得又喜庆，你可得把握住了啊。放心吧，闺女。等一会儿见面，我上去先给她来道拉丁，我撒，我一下子就征服她。哎呀，爸，不能跳拉丁。不喜欢拉丁啊？来个电音也行啊。行。不能跳舞、养猪的事儿也不能提。那我不提我养猪的，我说我干啥的？你就说你是做企业的。那不是骗人吗？那怎么能叫骗人呢？我们家那么大个养猪场，那不也是企业吗？哦，也是。放心吧，爸，我这不都给你选包房里了吗？肯定没有音乐啊。行，只要没有音乐，我肯定能挺住。好嘞。我卡上节奏没？人来了，爸啊，稳当的啊！哎呀，阿姨你来了！不好意思，姑娘，路上有点堵，来晚了。哎呀，不晚，我们也刚到啊。邹阿姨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呀是我爸，爸，这是邹阿姨。我拥抱着，你执着的。别跳了，爸，这咋没有音乐还扭上了呢？我看着他那一刻，我心中就想起了音乐。先别想了哈，只要你今天不跳舞不踢猪，这事儿就能成一半。明白了，我不跳舞，我不踢猪，我不跳舞，我不踢猪。你好，我是五猪。你好。大哥，那你到底是姓五啊还是姓猪啊？我爸在家排行老五，属猪。对，我姓方，武术大侠方世玉的方啊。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姓邹，拳击冠军邹市明的邹。啊，邹阿姨快坐吧，坐坐坐，来坐吧，快坐，来，都坐都坐都坐啊。哎，站起来。你坐，姑娘你坐。没事。你点菜。那您看你想吃点什么？你们这儿什么菜拿手啊？我们这什么菜都不拿手，一般都用筷子。谁问你咋吃了？我说你们饭店什么菜做得好啊？我们这以川菜为主，您可以尝尝我们这的辣子鸡丁，很有特色。另外，我们饭店使用的都是富红非转基因大豆油，让您吃得健康，吃得安心。啊！喂，我这点菜呢，一会儿给你回啊。我说你们现在上班的时候手机不能调成静音吗？我们这有人听不了音乐，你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。点完菜就调啊。喂，我不跟你说了我一会儿给你回吗？我们这有人听不了音乐，你不知道吗？啊，你也不知道啊？他说他也不知道。现在就给我调成静音。好嘞，调完了。调好了是不？一会儿要是再响，我就把他摔了。放心吧，老妹儿。来吧，点菜。
来份水煮鱼。水煮鱼。辣子鸡丁。辣子鸡丁。麻婆豆腐。麻婆豆腐。呛莲白。呛莲白。曾阿姨，您看看，您还想吃点什么？不用了，点多了浪费，不够吃再点。行。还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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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行。喂，小美啊。啊，我到了，见着面了，放心吧，一会儿我就回去。我闺女。老妹儿、啊、这回不是我的想。我知道啊，我这不是怕他一会儿想吗？啊，放心吧，他以后也想不了了。我陪你一个不完事了吗？这事整的点个菜还搭个手机。大哥，你是做啥工作的？我是做企业的。啥企业呀？啥啊，我是做副食品原料活体培育的。哎呀，大哥，你这职业我都没听说过呀。那这规模得挺大吧？那可不，300多头呢。啥？人头啊？对对对，300多人头。哎啊，这300多人头得挺不好管理吧？哎呀，好管，那到点位就行。那不喂可不行啊，不喂真掐架呀。掐架？看那个阿姨啊，我爸培养的这个是狼性团队，都得争抢起来。姑娘，你净扯，那狼放里头这一年不白干了吗？狼肯定没有啊。但是我门口养条狗，那也是狼狗。这市区让养狼狗吗？不在市区啊，搁辽中呢。那这300多人来回往返能方便吗？不往返，公吃公住。哎呀，大哥，那听你这么说，你跟你的员工处的都跟一家人似的呀。一家人肯定是达不到了。但是我们之间的关系还是不错的啊，他们看着我都可开心了，摇头晃脑的。哎，那个大妹子，你有啥爱好啊？我平常就是种个草，养个花，看看小说，弹琵琶。哎呀，太好了，我最喜欢的就是音乐呀，真希望能听你弹上一曲啊。哎呀，爸，你看今天也不合适，邹阿姨也没带琴，是不是？是啊，谁出来吃饭还带琴呢？改天再给你弹。不用改天了，我们这有。你知道啥琴呢？我们要琵琶。巧了，别的没有，就有琵琶。怎么，你们饭店还有琵琶？我们老板娘喜欢琵琶呀。啊，你们老板娘的琵琶，那还得特意去取，就不麻烦了啊。麻烦啥呀？你看这人，这不搁这儿呢吗？阿姨，真没想到这饭店还能有琵琶呀，这不弹都不行了。我调调弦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行啊，处处堵我是不？包房里有琵琶，你们咋不整个乐队呢？您的宝贵建议我们会好好考虑的。啊、我谢谢你啊。不用客气，为客户服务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姑娘，姑娘，姑娘，他要是弹琵琶了，我是不是就能跳舞了？爸，不行啊，不行。那我听着音乐我受不了啊。爸，你必须得控制住，大局为重。这样的啊，你把手呢坐屁股底下，我摁着你啊、哦。来来来来来，能行吗？这调好了，哎，那我就献丑了啊。有这么好吗？好啊，我仿佛都到家了，我都。这怎么听我弹个琵琶还到家了呢？那个阿姨啊，我爸那意思是你弹得好，好到家了。爸，别激动啊，阿姨弹的是好，但是咱得先吃饭，是不是？啊，对对对，来吃饭吧，吃饭吧，来，吃饭，吃饭。乐乐乐乐乐。小花，你爸这干啥呢？阿姨吧，是这样的。我爸吃饭之前吧，他有个习惯，他得先活动一下舌头和口腔，吃的香。啊，这么回事啊？那行，那咱也快吃饭吧。来，来来来来来来。怎么听你俩问完，我不想吃了。那个，大妹子，你看，咱也聊这么长时间了，你觉得我这个人
咋样啊？挺好的，人也实在，最主要是幽默。那咱就处处，处处就处处呗。哎呀妈呀，太好了，畜生了！妈呀，太好了，把畜生了。你说这关咱算是顺利通过了吧？不能再有啥意外了吧？放心吧，爸，有我在呢。别说这点小音乐，就是来个乐队，我都给你整的明明白白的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姑娘，乐队来了，你开整吗？美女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。你们是啥意思？您不是建议我们组个乐队吗？乐队组来了，你们是没事闲的。来，没事闲的乐队给大家来一段。哎呀，不是那个，不用再练练吗？不用，走曲儿。爸，我受不了了。停，小芳。哎，你爸这啥毛病啊？那个。我爸他跟你处，他姓他高，他听。大妹子，我跟你说实话吧，我这个人啊，平时最大的爱好就是跳舞。那孩子他妈走这些年呢，我一个人待着也没啥事儿，苦闷的时候就愿意跳跳舞，这不就越跳越爱跳，越跳越敢跳，现在已经到了逢曲必跳，每天必跳的程度了。还有，其实我那个企业，就是养猪场。那你那300多员工哪有员工啊，都是猪啊。怪不得的嘛，我说你吃饭的时候还乐乐乐乐乐，那你说你跳舞就跳舞，养猪就养猪呗，你瞒着我干啥呀？这不孩子跟我说你喜欢看书，喜欢静，怕咱俩爱好不合，也怕你看不上我，想给你建立一个好印象嘛。你这孩子这事儿办的，阿姨我就得说你两句了。你爸辛辛苦苦把你拉扯这么大，他容易吗？他有点爱好你应该支持啊。再说养猪怎么了？你爸不养猪，人人都不养猪，以后炖酸菜上哪找排骨、上哪找白肉，上哪找血肠，那酸菜他得多孤独啊，这以后东北就没有杀猪菜了。大妹子，我听明白了，你是卖酸菜的吧？不是，我想说你到底烦不烦我跳舞啊？我烦啥呀，大哥？我老头子走了以后吧，这家里就一直空落落的，我就怕静，这才开始学的琵琶。你要能折腾啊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哎呀，那太好了。那你弹琵琶，我跳舞，天天酸菜炖排骨啊！改名啊，你也教教我跳，回头咱俩一起跳。还改名干啥呀？咱现在就跳呗。哎呀，爸，这包房里也跳不开呀。姑娘，你说的对，真的，咱们去大堂跳，正好乐队也在那儿的，是不是？咱们热热闹闹的啊，奏曲儿。